得赶紧救上来，要不然等一会儿大雨叫这个淹没了直接。快想办法，想办法！你上有绷带没，大哥？没有，没有。你等着啊，我给你拿几个绷带。好好好，快，大哥！好好好，叫着俺穿里头啊。好，穿着我上下衣。好好，你也穿衣服。随流年。